我错了吧？我不能离婚。儿子的抚养权肯定归我。 儿子的抚养权肯定归我。儿子的抚养权肯定归我。儿子的抚养权肯定归我。你别说这样的话。看在儿子的份上，再原谅我一次。 看在儿子份上，再原谅我一次。 我们离婚吧。我错了吧？我不能离婚。儿子的抚养权肯定归我。你别说这样的话。看在儿子份上，再原谅我一次。你出轨的时候怎么没想到儿子啊？